形象，白天当牛马，晚上还要当牛马。啥时候才能给俺升到17级啊？还不能休息哦。谢谢爱叶，谢谢爱叶的星星，谢谢爱叶。放松一下哥，本身你这都属于脑力活动了，晚上把脑子放松一下。厉害哟！等一下，黄瓜给我庆祝一下，给我个。放个花给我哥庆祝一下，是昨天的10倍，明天是今天的20倍，有哥。希望你明天是今天的20倍。谢月夜，感谢我月夜的灯牌，谢月夜宝宝，欢迎一下你哥。可以，你喜欢啥来着？我去给你把风哥。欢迎联想宝。